长廷从事这个日本的这个冲牙的这个学术古史的这个研究，我个人是非常的高兴的啊，因为在台湾本来第一个研究中牙史的人就很少啊，第二个呢，从事学术史的研究，我个人认为非常的重要，为什么呢？因为我个人认为啊，你要了解一门学问，你要研究一门学问之前啊，你一定要做一个工作，就是要先去了解这门学问的学术史啊。你知道了学术史发展的那个脉络以后，对你从事这门研究呢，会有很大的帮助呢。你才能够抓住它的那个大的那个脉络啊。那这个学术史的研究呢的意义就是在这个地方啊。那这个讲到这个日本的中牙史呢，我个人认为就是说，你必须要跟这个欧洲所谓的19世纪末兴起的所谓的这个东方学啊的这一个脉络去考察啊。就事实上，日本的这个中牙史研究就是延续的这个欧洲东方学的这样的一个脉络，因为在19世纪随着这个地理探险的展开啊。那东方学呢，突然成为欧洲的一门显学啊。那因为他们的考古啦、探险有很多新的发现啊，有新的发现就会带动这个研究的这样的一个新风潮啊。所以在19世纪后期啊，东方学啊是一门非常流行的啦啊，或者影响力非常大的这样的一个学术市场啊。那日本的这个东洋学呢，也是在这样的一个脉络下呢诞生啊，不完全是这个脉络，但是这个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脉络了啊。那我在这边就是说，我印象中啊，也顺便请教这个陈玉凯老师了哈，因为据我有一个印象，东大的史学科了哈，在成立之初，他聘请的好像就是德国的的这个老师来实际的指导啊，也就是说东大的史学科啦历史系啊，事实上就是在德国的学术指导下成立的啊，所以这个希拉托利克拉提奇就是百鸟顾及啊，他一开始接受的学术训练就是德国的学术训练啊，这也是另外一个学术史的脉络了啊，所以我是提醒长廷注意这个地方啊。那还有一个学术脉络，就是说日本人呢，他潜意识里面他们认为他们日本这个民族是跟内陆亚洲是有关的啊，就是说在日本的这个中亚史学界或内陆亚洲史学界，一直有一派叫做骑马民族征服说啊，就是日本的古坟时代啊，突然出现了很多这个藏有很鲜明的马具的这样的一个特色的这样的一个墓葬的内容，大量的出现在日本啊，而且它那个古坟的形式就是中亚所谓的库干坟那一种坟前一两个礼拜，我跟这个君海老师私下还聊到，就是说织田信长对不对啊？织田信长在杀掉他的敌人的时候呢，还把他的头砍下来做头盖碑。啊，这也是另外一个日本人为什么要研究中亚史的一个脉络啊，所以这几个大脉络，我是提醒长廷能够再注意一下会更好。还有一个就是说，东方学跟日本所谓的东洋学这个还是有一点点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日本的东洋学，它的实际的内涵是什么？我觉得可能长廷在他论文的另外一个部分有讲啊。但是你现在把这个东西独立出来的话你可能要再稍微解释一下什么是日本所谓的东洋学东洋学的实际内涵是什么就是说，如果你涉猎中古史的话，你有时候会提到一个日本的学术界的概念叫东亚世界那这个所谓的东亚世界，照日本的定义，就是说有受到中国文化影响到的区域，他们就把它叫做东亚世界但是这个东亚世界不等同于东亚史所以呢，他从这个观念出发，当然越南朝鲜日本都是很明显有受到中国文化影响的区域这个地方是东亚史的范围，那当然是 OK， 对不对？可是大家常忽略，就是说，其实
满蒙了啊，还有甚至西域，对不对？啊，在日本人的观念里面，它也是受到这个中国文化有影响到的部分，所以这可能是这个东洋史啊或者东洋学的一个概念的一个起源的啊。我不晓得我个人理解有没有错了，因为说实在这方面可能现在常婷了解的比我多了啊。好，那刚刚常婷介绍的很多有4个开山鼻祖里面哈，刚好这4个里面2个刚好就是东京学派，2个就是京都学派啊。很像这个苦阿巴拉就是上元啊，跟这个后来的哈雷达啊，就是羽田那刚好就京都学派啊，然后这个其他多里跟这个福吉达啊，藤田风八刚好就是东京学派，这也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现象啊。所以从这方面呢，就是可以去观察出日本东洋史或者中亚史的一个发展的脉络。提到这个藤田风八，我在这补充一个跟台湾史有关。我大概10年前吧，在有一次买书碰到曹永和老师，那曹永和老师从事的其实就是常婷今天这个文章讲到的東西交渉史哦，就是东西交涉史，那我是读了一些曹老师的东西啦啊，曹老师一直在讲藤田风八，后来我私底下了解，原来藤田风八曾经到台北地大，他到过台北地大啊，所以台湾的这个学术史的脉络里面哦，有藤田风八的影响在这里面啊，因为有藤田风八，后来才有曹永和老师啊，所以我在这边补充这一点啊。这个文章里面呢有一些小的错误，我提醒上注意一下啊。这个像你那个第6页啊，中间那边哈，百鸟顾及在论证《史记》张骞传啊，其实这不是《史记》张骞传，这是《汉书西域传》啊。你这个地方要记得改一下啊。还有，刚刚是第6页的最后倒数第2行啊。齐灵山后来又名《史记》，是讲出罗曼。啊，那很像《后汉书》的注里面是讲齐罗曼，就祁连山那个祁啊，不是那个史哦。啊，这个一个小的错误啊。还有那个同样这一页倒数第4行有一个那个德经啊，德经是后来的另外一种翻法，早期姚崇武是把它翻成德己内啊，我提供另外一个翻法。还有第8页哈，也是有一个错字啊，就第3行第8页第3行，大渊国的贵善城的那个贵是富贵的贵。啊，富贵的贵啊，还有一些小的错误，提醒常婷一下啊。哦，还有一个小地方啊，就是在第13页啊，新体系啊，公司教科史出现这一段啊，你在那一段的第3行，你有讲到山下隐次与西了地，对不对啊？然后也撰写相关的，但是因为学科不同。我是在这边想要请问一下，你认为他们是属于什么学科啊？因为他们都有做中亚史啊，他们都有做中亚史啊，特别是与西了地的那个西域佛教史是非常有名的啊。只要是研究西域佛教，他的这本书都是我们入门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本书了啊。因为常婷可能你有你个人的理解啊，我是在这边提出我的一点疑问啊。那OK 啦，这其他的地方我看大概就是没什么大的问题了啊。这是在这边就是说我有一个感慨，就是我们看常婷这篇文章，我们会看到说日本啊，它是怎么样在日本的主体性底下啊，它去想要建立他们自己对世界史的一个认识的啊。我们台湾前几年也有过这种尝试，后来好像又因为某种政治人物又被。他们都会有一点啊，这个是可以提供我们一个思考的一个啊，就是说你一个国家啊，对于世界历史啊，或者跟自己本身历史啊，你应该有一个你自己国家对这个历史的一个诠释，独特的诠释，这也是彰显一个国家主体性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脉络了。我在这边是有感而发的，我就讲到这里，谢谢。好，谢谢陈建文老师的评论啊。那当然除了就是说对于这个三同学的这一个大的脉络里面的一些东西提出一些提醒之外，那当然也针对一些小的细节上啊，有一些这个
有一些指正。那其实日本学者做研究做的非常的扎实，也非常的重视细节。可是他们的优点就在重视细节的过程中间，也非常重视大的框架的脉络。我觉得这个也许等一下蔡同学可以有一些这个回应啊。好，那我们接下来请这个李一杰同学来报告他的这个论文《中日修好条规的前奏曲》。